大家好，我是赵老师，通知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们一到三年级的同步课程已经上架了。大家呢可以去我的主页，然后点击专栏去查看一下。哎，我们所有的课程都在专栏里面。一硬笔书法上就代表是一年级上册，二硬笔书法上就是二年级上册同步课程，三硬笔书法上呢就是三年级上册同步课程。我们的封面和标题都做得比较委婉，所以可能非常多的网友呀都没有认出来。其实这个事情也很无奈啊，主要是现在平台它对涉及到 K12 的内容，就是说涉及到小学和中学的这个教程呢，都是有限制的，不允许售卖，所以我们的封面和标题就只能做得这么委婉，不然就要被平台下架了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见谅。再一个呢，是我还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说，就是我们新上架的这套教程，这三套教程在5月1号到5月5号之间这五天，哎，我们是搞促销活动的。这五天呢，这新上架的三套课程一律是8.6折优惠，8.6折优惠，所以需要的朋友呀，抓紧去下单，哎，抓紧去下单。我们在5月5号之后呢，价格就要恢复到原价了。再一个还有一件事情，就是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现有的一二年级下册同步课程在5号之后价格会有一个小幅度的上涨，会调整到69.9元，因为它现在是59.9嘛，是不是？哎，在这个5号活动结束之后会调整到69.9元。所以呢给大家说一下，如果还有朋友需要下册同步课程的，一二年级下册同步课程的，也希望你在活动期间呀也抓紧下单，不要等到这个活动结束之后价格上涨再去这个购买，好吧？好，咱今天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